昆明下起雨来了，昨天还是天气很好的，今天这边风大雨大的，狂风暴雨吹的，哎呀！昨天睡到半夜1、2点啊，被雷声打醒了，车子在晃动啊，风吹得很大，又是刮风又是下雨的。我们的洗衣机还在工作，有一点噪音，但是还是很稳当的。这个大的家用洗衣机啊，看外面下雨下的，玻璃窗都是水。昨天晚上那个雨确实，这个风声音都是蛮吓人的。那胡子哥这一次的房车旅行呢，我们3台车一起从云南出发到西藏，然后再走改折到民丰的216啊，有无人区的，下到新疆啊，到5月下旬、中旬、下旬看伊犁草原的花。5月的伊犁的草原的话是最漂亮的。那么我们这一路呢，跋山涉水啊，这个里程也比较多，然后呢有风险的地方比较多。比如说我们去西藏，要走过无人区，也要走过4、5千海拔的高度，而且我们是带了拖挂房车的。4月初、4月中旬这个季节啊，晚上可能会零下10度以上，我们房车里面的生活用水可能都会有问题，会结冰嘛。所以要把采暖也开起来，所以出去呢有很多要注意安全的地方。虽然胡子哥也去西藏已经有3、4次了，包括新疆加起来5、6次了，但是呢，昨天晚上呢又给我提了个醒。我们住的这个地方现在是昆明，位置比较高，是在一个山顶上，所以呢景观是非常好。昨天是艳阳高照啊，到傍晚都没感觉，还是很凉爽、很舒服的。但是到了后半夜，晚上1点。凌晨1、2点的时候啊，狂风暴雨，雷电非常的响，这个风吹的这个车子都晃动的。因为我以前也用过欧式的房车，到内蒙遇到狂风的时候啊，真的有点怕。最初的我用的房车是只有1吨的单轴的，2个轮子着地，4个小小的支撑腿给它支撑一下。那么昨天晚上呢，风也是特别大，但是安全感要好一些。为什么呢？这个车比原来的车重1倍啊，接近2吨的重量。车身结构也不一样，它这个是铝合金的，它晃的时候好一点啊。那个木龙骨的或者有些没有龙骨的，确实晃的时候松动的感觉的。因为我开过日本车啊，最早的那轻的日本车，车身的骨架大车走过也是晃动的，所以道理是一样的。这个龙骨这个车身的结构也很有讲究，底盘呢是4个轮胎，原来2个轮胎的稳定性，加上4个大的那个支撑腿，就8个支点，相对来说稳一点。原来的就是单轴的2个轮胎嘛，反正是感觉轻飘一点。当然我们以后停车啊，到西藏去都会有一些，新疆啊都会有一些温差造成的大风，白天温度很高，然后晚上降温了，风吹过来的话很大的。那么我们要找到这个车的方向，风的方向你要大概了解啊，穿堂风嘛有些，还要把我们的小车，我的方程豹重啊3吨，把它挡在前面，挡掉一部分风。因为房车的高度相对来说高，本来没想到很多安全的方面啊，这个风我印象去新疆也会遇到这种啊，所以找高大的建筑物挡一挡，都是一些要注意的方面。真的在野外生活的时候啊，你晚上睡觉这个风、雷电、暴雨这种感觉啊，还是有一点慌的啊。所以呢，我今天应一下景，昨天晚上下大雨，然后今天呢想到这个安全的问题有很多，包括发大水会不会冲到一些地下的。住的地方要高一些的地方啊，反正慢慢的我们去西藏的时候，把我这个旅行当中的会遇到一些什么，怎么样去避免这些危险的产生，胡子哥一集一集跟大家一起分享。